还便宜的这样子。然后后来才知道，哦，原来有这个东西，原来他有代理这样子。对啊，因为后来我才认识他了，我才知道，哦，原来你有代理这个东西哦。对啊，就是推广这个部分好像没有做很多啊，就好像大家不太知道，他可能跟胶就直接去铁头之类的。对，啊就我们做喷胶器，我们想跟胶，也算是国内最早做的。对啊对啊，听说的。推的比较少，推的不够多。那，啊，你们国内卖好吗？还行，国内还行，还 OK。因为之前呢，我们是想找每个地方的总代，嗯，让他们去推，嗯，就是方向搞错了，把那个时间浪费了。这东西本来应该是我们自己去找，嗯，哎，当时搞错了，之后人家哎铁头出来，因为铁头他名气大嘛，他一出来啊，嗯，都知道我铁头有东西，不知道我们做的推广太少了，就可惜了，哎，可惜了，那个黄金时间。但还有机会啦，继续推，啊，继续推，继续加油，让我来做评测这样。行，到时候我有那个可以了，帮我们做测评。那个滑轨，台湾好像也没有看到。还没开始卖。哦，还没开，根本还没开始卖。不是滑轨始终它是有点震动，哦，我们想让它完全平稳。但是目前没办法。就现在还是 prototype， 对呀，啊，还在测试，还在研究当中，怎么让它平稳这样。换了很多方法，总是会有那种就抖动这样。整动。可是我们用过硬纸接缝之类的吗？用过硬纸，用过那个皮带，嗯，都是会有一点，还是会有点微微震动。我看他们所有产品都会有震动。但是我们就想让他别整，想办法。我们把 AI 搞搞这东西，太需要了。哦，因为想说他也发布，就是有这个东西买一阵子了，但怎么都还没出来。对啊，一直没出来，对呀，啊。我肯定要成完全 OK 了才能出来。哦，还有另外一个啊，就是那个这个锁的地方。嗯，它是有办法去把它换成其他的东西吗？因为我觉得这个锁不紧，对，锁不紧啊，或者就是还要再另外拿工具，稍微有点麻烦。对，直接跟你们讲比较快。不知道，欸，因为这目前，不然就要自己去改，对啊之类的。因为有的时候就可能你拍片，你就会手滑滑的嘛，因为就流汗啊，或者是干嘛的，你这个就锁不紧。然后换个镜头，那个换个镜头的时候，哎，我们的设计师想了好多次了，想了很多次了，觉得哎，这东西是我用，干嘛用别人用我自己的这种风格？然后他没有去现场拍过，哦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设计师没有现场拍过，所以是他坐在办公室里面，他不知道。我说你去现场去拍两天，你去看看别人怎么用的嘛。对啊，有的时候目前这个我觉得是。目前我使用比较大的问题，其他都还好，其他都没什么大的问题啊。也对啊，也蛮省电的，因为拍一整天。对啊，可以拍整天的。对啊。好了，差不多这样。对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回去再联络。谢谢啊，谢谢啊。